好，今天有一个案例，那我们来讲一下挡车的启动盘。启动盘就是负责启动马达，负责让引擎运转的一个装置。当你引擎发动了以后，它要空转，这样才不会伤到启动马达。这样讲可能有点含糊哈。那我们来看看这台的状况。那首先把前齿盖拆掉。前齿盖拆掉了以后，那这边有这个是档位线，档位线我们就不管它。那这边是电盘的线，电盘的线这里，我们要把它接头拆掉，因为这台车曾经有2次，第一次是没有办法发电，第二次是完全卡死，车子发动不了。那么把这个电盘的插头拆掉。等一下是要把这个盖子拿开。好，那为什么启动盘会坏？其实启动盘它是在启动的瞬间，它要负责把整颗引擎让它转动。那一颗引擎要转动的话，如果它是在空档，它的负担比较小，很容易就转动。但是如果它有入档的状态之下，当我们钥匙转开，然后按下启动按钮的时候，其实整台车的引擎要发动，它是必须要很大的力道。那这部车它是因为这个螺丝，启动盘的这3颗固定螺丝断掉，它整个被扭断，然后螺丝断掉以后，去搅碎了这些发电机的线圈。它总共有3颗螺丝，1、2、3，那已经断1根了。那很明显的，这个发电线圈也要，这边也是要整个把它换掉。那我们镜头先把它带下面一点。就是说，如果这三颗螺丝它的螺丝的品质可以好一点，或者是说你运转的那个扭力不要那么大的话，有可能比较不会发生这种事。我们可以想象，假设车主是在有入档的状态之下去发动的，那整个车子会冲出去嘛？那也很容易去伤到启动盘螺丝，因为这3颗要负责车主的体重，然后车子的一个推力。这种螺丝材质是一般的螺丝材质，那我们必须要把这个拿掉，去换后面的启动盘。应该是9号。
然后把它拆掉以后，螺帽拆掉以后，然后我们要用垫盘的拔取器工具把这个垫盘拔出来。工具忘记放在哪里。来找一下这拔垫盘的工具，应该是这一颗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锁上去了以后，然后把中间锁进去。然后利用冲击的力量把它拔出来。冲击的力量应该是要用到套筒，22还是20？啊 ，OK， 应该是22的。启动盘这个东西哈，其实在一般速克达也常常发生，就是当你发动不好发动的时候，引擎在那边要发不发的状态之下，是很容易伤到启动盘，对啊，蹭，咔发不起来的状态之下，其实是很容易伤到启动盘。这个好像不行。我们来用这个东西管钳，稍微帮它固定就好了，稍微。然后利用这个冲击的力道，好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拿掉了。这个是发电转子，人家讲的晚工啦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子启动盘就可以整个拿下来。啊，因为今天我们要换的是这一颗，因为它的牙已经有伤到了，那安全起见，这个螺丝断在里面。安全起见的话，我们就是整颗把它换掉。这样还是至少比较安全啦。好，那螺丝的部分，我们要选用长度一样的螺丝，用这个螺丝会比较好一点。然后把新的启动盘装上去。哦，这是旧的，它上面有方向箭头，这是新的。哦，这边是它的摩擦面，你就把新的装上去。那要按照它的方向去做旋转。你一般来讲，转一下就可以进去了。好，我们再重来。
这样子就转进去了。进去了以后，表面稍微处理一下。表面稍微帮它处理一下。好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将它装回去。那重点是这3个螺丝的孔，因为启动盘为什么会坏，就是螺丝松了嘛。那螺丝为什么会松？第一个扭力不够，第二个螺丝本身的材质不好，去造成它整个启动盘坏掉啊。那这个面要对这个摩擦面，我们把里面整个清干净。因为这是磁铁，所以它会有一些铁屑会吸附在上面。那现在都是看到的一些铜线整个被打坏的痕迹。好，那整个清干净了以后，我们依照它的这个缺口的位置，对准这个固定销的位置，然后把它装上去。装上去了以后，再把后方的螺丝孔位置对好。那现在我们就可以装螺丝。每一颗螺丝它安装的时候都会有它的规定的扭力。扭力的部分，这个要查维修手册哦，这个我们就不讲。好，那新的螺丝最好就是上螺丝胶，整根涂满也没关系，因为为了怕它再坏掉，所以我们还是打上螺丝胶。一样打上螺丝胶。螺丝胶宁愿多一点啊，不要再让螺丝松动，因为再让螺丝松动的话，就下一次又要坏掉了。打上螺丝胶以后，再把它锁进去。刚刚这个有点紧，可能里面有一些脏东西，还是它本身坏掉了在里面。好，确认全部都完成了以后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拆掉。